You introduce me to your friends by saying I'm a friend. Is that all I am to you? Oh, what'd you do that for? 我和朋友去了我们很想去的柴犬咖啡馆，柴犬真的超级无敌爆炸可爱。喂它一个，有没有小一点的？我听到它心跳了。等一下，有没有小一点的？它真的香香的。我确实有一点，它心跳好可爱啊！撸完狗狗之后，我们就去喜茶买了奶茶。我们俩点的都是少少糖的芝芝莓莓桃，然后我觉得里面的桃子果肉很多，然后因为是少少糖，所以是酸甜口的，我好喜欢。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我的这一杯奶盖有点少。然后我们边喝奶茶边闲逛了一会儿，发现了一家专门卖童年小零食和玩具的店，然后里面有好多都是我童年的回忆啊，比如这些棒棒糖，还有那种什么钻石糖啊、无花果干之类的，超级多。到了饭点之后，我们就去了一家宁波比较有名的平价日料屋，里面的装修超级有感觉，墙上贴满了海报，完全是日式居酒屋的感觉。点完菜之后，店员还送给了我们他们家新出的鳗鱼玉子卷，让我们试吃。好吃。我觉得没有什么缺点。这个玉子卷的蛋皮很香很滑嫩，然后还带有淡淡的甜味，里面的鳗鱼也很嫩，很好吃。这是他们家最出名的寿喜锅，还送了一份生鸡蛋。趁寿喜锅没熟，我先尝了一下天妇罗，这个是大虾天妇罗，也很好吃。因为是刚炸出来的，所以外面的面衣还巨酥脆，然后里面的虾肉也非常 Q 弹紧实，沾上酱油简直绝了。这个呢是他们家招牌的虾仁蛋包饭，这个酱不是咖喱味的，是类似糖醋味的。然后其实薄薄的鸡蛋下面覆盖了很多很多的新鲜的虾仁，超级好吃。寿喜锅熟了，开吃。然后这是我第一次尝试肉蘸生鸡蛋的吃法，但是出乎我意料，这个生鸡蛋就没有什么异味，然后很滑很嫩，好吃。这个是藕片天妇罗，香香脆脆的。后来发现我们点的玉子烧其实就是刚刚送的鳗鱼玉子烧，真的很好吃，我吃了好几个。这个是美味的魔芋结，已经很入味了。你们猜猜这个奇形怪状的天妇罗是什么？没错，它是金针菇。虽然它长得并不是那么有食欲，但是吃起来还是很好吃的。不得不说，这家店真的是太大方了，送完鳗鱼玉子卷还要送甜点。这个甜品的味道其实就是我们会吃的酒酿圆子，然后里面加了一点甜玉米粒和枸杞。
Hello， 大家好。然后我买了一个，现在是素颜，所以就不出镜。然后我想尝一下我在那个宁波一家网红店，然后买的一个紫米面包，因为现在有点饿。它还挺小的，然后那家店是一个日式的风格，是这样。感觉是那种比较健康的面包。很香，然后超级软，超级软。哦，里面都是紫米。它整个面包真的很清淡，就是有一点点微甜，紫米有一点点微甜，然后面包体超级柔软，然后里面的紫米也很软糯的那种。这个是我在超市看到的，然后百利滋新上芥末味，然后其实我本来还想买那个香菜味一起吃，但是那个好像下架了，我就只买了这个，挑战一下。我这人好奇心太重，对这种东西总是忍不住。闻上去我感觉还好，绿绿的根子，哇，哇，上头了上头。它这个真的是，你刚入嘴的那一秒那一刻，你就能就是那个芥末的那个呛和辣就扑过来，哇！但是它后劲是没有的，它就是那一下，其实有一点像你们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吃过，以前有一种芥末青豆，是叫什么优质良品还什么的，零食铺里面有的。味道很像，哇，真的上头！它一开始真的很呛，就很芥末，很芥末。哇，上头上头！挑战一下，一口2根。哇，真的是通气啊，那感觉。是我刚刚嘴馋，没忍住点了一堆面包。这家店是我之前有一个视频里面吃，肉松蛋黄泡芙的一家宁波的本土欧包店。然后这次我买了3样东西，先试一下这个酒酿南瓜，里面是金灿灿的，这款真的有酒酿的味道，然后它里面那个奶酪味道超级浓郁，但是南瓜的味道我没有吃出来，应该是就是它面包体跟里面奶酪都是黄色的，应该混了南瓜，味道不太明显。然后它里面的奶酪有2种颜色，
你看，一种是偏白的，一种是偏黄的。但是味道应该是一样的。接下来是这个，大力水手，它要比酒酿南瓜便宜3块钱，然后个头小了挺多的吧，我感觉。里面有肉松、麻薯。它这个肉松感觉跟我平时就是那种吃到的超市里面卖的那种味道有点不一样，这个更加好吃，有一点点油润，但是又不会很油。是那种鲜咸的味道。但是又不会，味道又控制很好，但是又不会，就是过咸或者是很干怎么样？我觉得安迪的面包与奶酪这家店是宁波本土的欧包店里面算是数一数二的了。然后像是那种同类型的，比如说欧文啊，还有绿兹。欧文是一家就是宁波连锁的，然后也是比较火的那个面包店。但是我其实觉得他们家的面包性价比不是很高，因为我们家旁边开了一家，我之前基本上所有东西都尝过了，然后不过他们基本上我觉得没有什么特别好吃的，除了他们家那一款巴西烧烤麻薯是16元一盒，然后里面有8个麻薯，那个是真的很好吃，很香。如果就是来宁波玩，或者是宁波的小伙伴就是遇见这家欧文的话，我推荐买这一款，因为这一款的话真的好吃，反正我一直疯狂回购的那种，别的我觉得都一般般吧。然后安迪这家已经算做的很不错了，我觉得就是在本土的话。然后像绿兹的话，它也是那种，它也是老牌的面包店，然后现在有点改型了，现在有点转型了，然后也有创新什么的。我个人他们家的价格就比欧文要便宜很多。然后我个人最推荐他们家的老婆饼，那个就是我一直从小吃到大的。然后别的话，我觉得他们家蛋挞也挺好吃，就是那种现烤的蛋挞，也是那种很厚的，跟鲍师傅的蛋挞差不多厚的那种，也是比较好吃的，我比较推荐。其他的话都还可以吧，就一般般，摸起来有一点点硬硬的，然后上面有很多巧克力豆。这一款我觉得挺一般的，因为它有点外表皮有点太硬了。然后巧克力味挺浓郁的。里面的麻薯还是挺有嚼劲的。